你家的小孩是否经常会感冒、发烧、流鼻涕啊、喉咙痛啊、咳嗽？出去参朋友或者是去学校都会很容易感染到细菌或者是病毒。在这里呢，想要介绍大家这一个虎乳汁。虎乳汁呢，它是虎乳灵芝，它是可以帮助提升免疫力，然后可以减少伤风咳嗽、喉咙痛的这些症状的。而且啊，它的服用方法也非常简单，只需要一天吃1包，液体状的哦，小孩子也比较容易服用，直接撕开喝就可以咯。它里面除了虎乳灵芝之外，也是有甘草、维他命 C、枇杷还有雪梨，这一些成分都是很好的帮助提升免疫力，补我们的肺部。喉咙痛、伤风、咳嗽、鼻子敏感，这些都可以帮助到的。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这个虎乳汁，可以帮到你的孩子的话呢，联系我，我是黄肥。要听我讲下去啦。保护我们的肝脏。关于这个 microbiome 的话呢，欢迎你来联系我啦。